洒在世界里，拥挤深海里，每个翻来覆去。嗨，朋友们，现在我们在绍兴新昌，这次是接受了一个朋友的邀请，来他家这边玩一玩。现在已经是我们在这的第2天了。他们说来是炒年糕，这个是朋友带过来的，这种小馆子，一看就那种很宝藏的苍蝇馆子。原来长这个样子，跟我想，我以为是类似于炒面那种。我们怕吃不完嘛，3个人点了2碗。它这个跟我想中真的不太一样，但是很好吃。朋友说这个是他上高中经常吃的一家馆子，那我就懂了，因为我觉得学校旁边的吃的真的很宝藏，入口很舒服。如果你买回去带回家好，它是可以你配着一部电视剧吃好几个小时的那种。现在要去我们的下一个目的地，这是一个山里的度假酒店，沿途中的风景特别美，当时那个光影打在我的身上，感觉自己真的置身于大自然中。这个是他酒店的大堂，进去也是被震惊到了，好漂亮的地方。这个大堂在这个山里面。当时我们去的时候其实已经快下午了，这束花是昨天朋友在车站接我们的时候送的，刚好光打在花上面，我当时都沉迷进去了，直到他们都已经上摆渡车了，我才反应过来我一个人拉在后面了。这个酒店是朋友订的嘛，一进去就感叹真的是订到心坎上了。这是一个江，是不是有点热啊？现在吃荔枝。我去，这个光有点怎么有一种我非常松弛的感觉。我爱吃荔枝。你知道8月这时候会长这样，今天穿的是这个小白裙，来之前搭配衣服的时候就想到这条裙子了，特别的适合山里这种地方。刚才太阳太晒了，我们就等现在稍微凉快一点了再出去。差不多是6点钟左右吧，我们才出门，因为这2天实在是有点热。第一站先来这个云梯，没想到我们到这个云梯还得爬段楼梯，猝不及防的爬完小山。它就是在一个平台搭一个电梯上去，到一个高处的地方。越往上走越会觉得真的有被震撼到，就感觉自己离天空越来越近，然后还身处在大山里面，天空又很蓝，有一点点夕阳的余晖。上去之后还有一些酒店的餐厅和水吧。当时我看见这个角落，我就心想，如果我自己的家长这个样子该有多幸福呀。看这样咋样？这样好看，我们再给他们。因为这个地方它其实是可以看那种云海景观，我本来想的是去山顶看日落，结果问了一下酒店的工作人员，从现在这里过去还得开车半个小时或者走路半个小时，来不及了，那就决定在山上待下算了。3个人拍拍走走，也度过了剩下的蓝调时刻。我们原本的计划是去附近的村子里面吃饭，但是等我们去的时候人家都已经关门了，就随便找一个农家乐，但是农家乐里面也没有什么菜了，就随便点了一点，而且我们还是在麻将桌上面吃饭的。他没有米饭了，给我们搞一个这个炸面，味道是好的，但是我觉得我吃菜必须要米饭，要不然吃的有点不痛快。给你们看我们今天拍的拍立得，本来想拍那种日落时刻的，但是没有拍出来。然后这是酒店送的那个晚安甜汤，这个是牛奶燕麦汁，还蛮好喝的。回去之后稍作休息，又是我们的拍照时刻。每次这样跟朋友出来玩的时候，晚上回酒店之后还得大拍特拍半天。我刚才特别喜欢的这张是不是很好看，朋友们？然后呢，我们刚才还拍了一张宽幅的，在这儿。大家还记得久违的监控视角吗？去年我也搞了个这样子的，现在是由我当摄影师。我们这次带的设备非常之丰富啊，有宽幅拍立得、mini 拍立得，还有胶片相机。现在我就是个爱好性。今天就到这里喽，下期见，大家拜拜。洒在世界里，拥挤深海里，每个翻来覆去。嗨，朋友们，现在我们在绍兴新昌，这次是接受了一个朋友的邀请，来他家这边玩一玩。现在已经入口很舒服，如果你买回去带回家好，它是可以你配着一部电视剧吃好几个小时的那种。现在要去我们的下一个目的地，这是一个山里的度假酒店，沿途中的风景特别美，当时那个光影打在我的身上，感觉自己真的置身于大自然中。这个是他酒店的大堂，进去也是被震惊到了，好漂亮的地方。
这个大堂在那个山里面。当时我们去的时候其实已经快下午了，这束花是昨天朋友在车站接我们的时候送的，刚好光打在花上面。我当时都沉迷进去了，直到他们都已经上摆渡车了，我才反应过来我一个人拉在后面了。这个酒店是朋友订的嘛，一进去就感叹真的是订到心坎上了。这是一个江，是不是有点热啊？现在吃荔枝。我去，这个光你看怎么怎么有一种我非常松弛的感觉。我爱吃荔枝。你说8月这时候会不会长这样？长这样。今天穿的是这个小白裙，来之前搭配衣服的时候就想到这条裙子了，特别的适合山里这种地方。刚才太阳太晒了，我们就等现在稍微凉快一点了再出去。差不多是6点钟左右吧，我们才出门，因为这2天实在是有点热。第一站先来这个云梯，没想到我们到这个云梯还得爬段楼梯，猝不及防的爬完小山。它就是在一个平台搭一个电梯上去，到一个高处的地方。越往上走越会觉得真的有被震撼到，就感觉自己离天空越来越近，然后还身处在大山里面，天空又很蓝，有一点点夕阳的余晖。上去之后还有一些酒店的餐厅和水吧。当时我看见这个角落，我就心想，如果我自己的家长这个样子该有多幸福呀。看这样咋样？这样好看，我再给他。因为这个地方它其实可以看那种云海景观，我本来想的是去山顶看日落，结果问了一下酒店的工作人员，从现在这里过去还得开车半个小时或者走路半个小时，来不及了，那就决定在山上待下算了。3个人拍拍走走，也度过了剩下的蓝调时刻。我们原本的计划是去附近的村子里面吃饭，但是等我们去的时候，人家都已经关门了，就随便找一个农家乐。但是农家乐里面也没有什么菜了，就随便点了一点，而且我们还是在麻将桌上面吃饭的。他没有米饭了，给我们搞一个这个炸面，味道是好的，但是我觉得我吃菜必须要米饭，要不然吃的有点不痛快。给你们看我们今天拍的拍立得，本来想拍那种日落时刻，但是没有拍出来。然后这是酒店送的那个晚安甜汤，这个是牛奶燕麦汁，还蛮好喝的。回去之后稍作休息，又是我们的拍照时刻。每次这样跟朋友出来玩的时候，晚上回酒店之后还得大拍特拍半天。我刚才特别喜欢的这张是不是很好看？然后呢，我们刚才还拍了一张宽幅的，在这儿。大家还记得久违的监控视角吗？去年我也搞了个这样子的，现在是由我当摄影师。我们这次带的设备非常之丰富啊，有宽幅拍立得、mini 拍立得，还有胶片相机。谢谢我就是可爱好心。今天就到这里喽，下期见，大家拜拜。洒在世界里，涌进深海里，每个翻来覆去。嗨，朋友们，现在我们在绍兴新昌，这次是接受了一个朋友的邀请，在他家这边玩一玩。现在已经是我们在这的第2天了。他们说的是炒年糕，这个是朋友带过来的，这种小馆子，一看就那种很保重的苍蝇馆子。原来长这个样子，跟我想，我以为是类似于炒面那种。我们怕吃不完嘛，3个人点了2碗。它这个跟我想中真的不太一样，但是很好吃。朋友说这个是他上高中经常吃的一家馆子，那我就懂了，因为我觉得学校旁边的吃的真的很宝藏，入口很舒服。如果你买回去带回家好，它是可以你配着一部电视剧吃好几个小时的那种。现在要去我们的下一个目的地，这是一个山里的度假酒店，沿途中的风景特别美，当时那个光影打在我的身上，感觉自己真的置身于大自然中。这个是他酒店的大堂，进去也是被震惊到上了。这是一个江，是不是有点热啊？现在吃荔枝。我去，这个光你看怎么有一种我非常松弛的感觉。我爱吃荔枝。你说8月这时候会不会长这样？长这样。今天穿的是这个小白裙，来之前搭配衣服的时候就想到这条裙子了，特别的适合山里这种地方。刚才太阳太晒了，我们就等现在稍微凉快一点了再出去。差不多是6点钟左右吧，我们才出门，因为这2天实在是有点热。第一站先来这个云梯，没想到
我们到这个云梯还得爬段楼梯，猝不及防的爬完小山。它就是在一个平台搭一个电梯上去，到一个高处的地方。越往上走越会觉得真的有被震撼到，就感觉自己离天空越来越近，然后还身处在大山里面，天空又很蓝，有一点点夕阳的余晖。上去之后还有一些酒店的餐厅和水吧。当时我看见这个角落，我就心想，如果我自己的家长这个样子该有多幸福呀。来，看这张打架真好看，我再给他们。因为这个地方它其实是可以看那种云海景观，我本来想的是去山顶看日落，结果问了一下酒店的工作人员，从现在这里过去还得开车半个小时或者走路半个小时，来不及了，那就决定在山上待下算了。现在跟人拍拍走走，也度过了剩下的蓝调时刻。我们原本的计划是去附近的村子里面吃饭，但是等我们去的时候，人家都已经关门了，就随便找了个农家乐。但是农家乐里面也没有什么菜了，就随便点了一点，而且我们还是在麻将桌上面吃饭的。他没有米饭了，给我们搞了一个这个炸面，味道是好的，但是我觉得我吃菜必须要米饭，要不然吃着有点不痛快。给你们看我们今天拍的拍立得，本来想拍那种日落时刻的，但是没有拍出来。然后这是酒店送的那个晚安甜汤，这个是牛奶燕麦汁，还蛮好喝的。回去之后稍作休息，又是我们的拍照时刻。每次这样跟朋友出来玩的时候，晚上回酒店之后还得大拍特拍半天。是我刚才特别喜欢的这张，是不是很好看？朋友们。然后呢，我们刚才还拍了一张宽幅的，在这儿。大家还记得久违的监控视角吗？去年我也搞了个这样子的，现在是由我当摄影师。我们这次带的设备非常之丰富啊，有宽幅拍立得、mini 拍立得，还有胶片相机。现在我就是可爱哈，今天就到这里喽，下期见，大家拜拜。